如果遇到这么可爱的嬷嬷在冲你摇摆，那么你的生命仅剩下10秒。这天3岁的小女孩在树林里逛街，没走几公里就听见了乌鸦可怕的叫声，可她毫不在意，继续往前走。这时她看见一座枯木搭建的怪桥，可女孩天真的像个孩子，一蹦一跳的就钻了进去。接着诡异的事情就发生了，赶紧点赞关注，发送狗头保护。然而胆小的女孩还是不怕，仅仅又走了5公里，她发现了一个宝贝。定睛一看，是个黄花梨做的箱子，女孩以为发大财了，迫不及待地走了进去，双手拿了起来，打开黄金做的锁扣，里面竟然还有个小盒子。她想肯定能卖上1块钱的巨款，见周围没人，便把箱子放了回去，又打开手里的小盒子，谁知树后正有个嬷嬷狠狠地盯着女孩。这时女孩已经打开宝盒，里面竟只是个8音盒。女孩找到8音盒的开关，轻轻地转动起来，下一秒竟放出优美的旋律。诡异的是，女孩直勾勾地看着8音盒，一动也不动，好像已经丢了魂一样。就这样过去了1年，长得哇塞的嬷嬷冲着女孩慢慢摇摆，下一秒女孩便失去知觉，昏睡了过去。看完这个故事，一定分享给有孩子的家长，告诉小朋友千万不要一个人去森林里溜达，真的很危险。女人用90度的冰水洗澡，热的头发掉了一地，诡异的是眼球变成红色。女人也没在意，随后开始刷牙，可只刷了10分钟，就听咔哧一声，嘴里吐出了草莓酱，紧接着把手伸进嘴里，妈妈咪呀，竟从里面掏出了跟随她50年的大板牙。然而更诡异的是，女人上厕所，下面竟掉出了小可爱，另一只眼睛也变成红色，吓得我赶紧。女人只能滴了1整瓶眼药水缓解疼痛。那么在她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就在昨天，闺蜜给她一杯神秘饮料，她一饮而尽，而闺蜜却没喝。之后来到餐馆工作，却发生了更可怕的一幕。她发现自己的指甲变黑，轻轻一碰全都掉了下来。女人吓坏了，不知如何是好。幸运的是，其他的指甲掉进了顾客的饭菜里，而她的症状越来越严重，就连从医80年的牙医也没有办法。很快她的全身布满青筋，脾气也越发的暴躁。她知道这一切都是闺蜜搞的鬼，随后找到闺蜜，可闺蜜却不承认。随后2人厮打起来，女人见到闺蜜诱人的脖子，竟然丧失理智，上去造了一口，闺蜜也领了热乎的盒饭，而可怜的女人也彻底变成了丧尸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男人脸疼看牙医，大夫拿起钩子在牙龈上扒拉了3天1夜，也没发现任何问题。可男人疼得撕心裂肺，大夫只能让他多喝热水，并提醒点赞关注发个狗头。下班后的医生刚要洗手，却发现水盆被什么堵住。他拿起过滤器一看，妈妈咪呀，里面都是活的方便面，吓得他扔进了垃圾桶里。从医50年的男孩从没遇到如此奇怪的事情，想到刚才的患者一定不简单，赶紧给双手消毒，查看患者的 CT， 再放大了50倍后，才发现牙龈里面都是虫子。这让男人懵了圈，随后找到好闺蜜咨询，原来史书上有记载，这是一种可以传染的蚜虫，一般寄生在人和动物的牙齿里，繁殖速度非常快，目前没有根治的方法，可以发狗头保护。这时患者打来电话，说牙疼的要命，无奈医生赶到医院，戴上双层口罩和防护镜，先给男人打上麻药，再割开牙龈，真的从里面取出了方便面。可下一秒，男人全身颤抖，眼睛发红，发生变异，像是丧尸一样，哭哧一下就咬伤了大夫，好在被及时推开，男人顺势扑向助理，医生吓得躲进了办公室。这时他也感觉到了牙疼，拿起镜子一看，自己竟然也被感染了。故事的最后，医生也幸运的发生了变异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一定要注意口腔卫生。看完后记得分享给你不爱刷牙的好朋友。水里钻出个人形生物，缓缓向女人靠近，而女人浑然不知，接着水妖潜入水里。随后女孩感觉身体快要炸裂，下一秒她像水龙头一样喷出不要钱的自来水。赶紧点赞关注，发送狗头艾特给你浪费水的朋友。原来女孩一边开着水一边打电话，直到10天后才把接满的水桶倒掉一半，水一直哗哗的流。没想到惊喜很快来到，女孩洗脸时，水池出现一张人脸，这把女人吓得尿不湿都湿了。她以为是幻觉，想喝杯红酒压压惊，可诡异的是，红酒瞬间升温105度，冒起了泡泡，竟然爆炸。下一秒，水龙头长出冰锥，轻轻一碰，手指就扎出了番茄汁儿。更诡异的是，身体上的水珠也形成带刺的雪花，深深扎进女人的皮肤，疼得女人不停的尖叫。
掉。仅过了8小时，冰锥便又消失不见了。女人擦干眼泪，以为是自来水管道出了问题。到了晚上，女人坐进了露天的泳池里，却不知危险已经慢慢靠近。突然，一个水怪一样的水怪从水里钻了出来，狠狠地看向女人，而女人并没有察觉。接着，水怪化成了水，潜进水里。这时，女人感觉到有什么东西钻入身体里，妈妈咪呀！女人嘴里、耳朵里，甚至是眼睛里，都喷出了源源不断的自来水。女人想要逃跑，可手脚却不听使唤。这时看见不远处的儿子，她大声呼救，可儿子一脸漠然，喝着西瓜汁儿。这时水妖站起身，而水妖并没有回答他，猛地扑了过去。很快，女人7孔流水，最终脱水而亡。儿子见状，露出天真无邪的笑容，他好奇地问水怪 Who are you? I'm Dara. Are you gonna hurt me? Only if you hurt me first. 小男孩赶紧点了一下，花朵也变成小红心。原来水妖就是地球母亲，请大家节约资源，不然母亲很生气，后果真的很严重。注意看，女人把头探进传送门里，竟然看见另一个自己。蒙圈的女人有点懵，对方也很惊讶。女人赶紧缩了回来，并拔掉了钥匙。就在刚刚，两人把一个古老的钥匙插进钥匙孔，随后竟然出现诡异的一幕，把他们吓了一大跳。这个神奇的门究竟通往哪里？为了一探究竟，男人把乒乓球扔了进去。仅过了59秒后，小球竟又弹了回来，这也太神奇了。随后，好奇的男人走进了传送门，安娜则在原地等待。然而过去了1个半天，仍然不见男友回来，于是便发生了开头的一幕。女人彻底懵了，但又毫无办法，就这样等了1天又1天。很快1年过去了，她已经崩溃不想活了，却又不忍心肚子里的孩子，于是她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进入传送门。还没走10里地，就看见里面有个女人在做饭。 Where's Jules? Hey, what the fuck? Where the fuck is he? No, he doesn't. God damn. 可安娜并不信。女人解释，你已经不是第一次来到这里了，每次你都会来到不同的地方，不同的地方又会有不同的朱尔斯。此时的安娜无法接受事实，干掉了那个女人。然后她用麻线一头绑上钥匙，再绕过没人要的椅子，返回传送门，咔嚓一下拽回了钥匙。诡异的是，没过多久，她的男友真的回来了。那么这个男人真的是她的男友吗？男人在家里发现一个传送门，他尝试把球扔进去，很快球又回来了。为了一探究竟，男人头也不回地走了进去。可转眼女人等了1年，男友再也没有回来。就在女人走进传送门，干掉了另一个自己之后，男友竟然真的回来了。然而事情并没那么简单。就在她起夜时，门口有个人影一闪而过，她赶紧回去叫男友，却发现男人已经凉凉，而旁边还有另一个男友。妈妈咪呀！女人赶紧逃跑，刚到门口就看见另一个自己从传送门向她走过来，赶紧点赞关注，发送狗头保护。女人一刀插进她的肚子，安娜疼得倒在了地上。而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女人和另一个男友抱在了一起。安娜瞬间明白一切，她奋力拔掉传送门的钥匙，扔进了下水道里，瘫坐在地上，直到没了呼吸。其实这个传送门更像是一个复制门。当女人第一次往里看去，里面出现了另一个自己，看上去比女人年轻。之后女人走进传送门，又看到第2个自己，而最后一次又从传送门走出另一个自己，由此陷入了无限循环。如果是你遇到了这样的怪事，要怎么办呢？